宜兰苏澳的南天宫，也是一座因为与湄洲的渊源而名声大噪的宫庙。我们在南方澳渔港边见到了林元吉，这位与大海打了一辈子交道的老船长，低调质朴，看不出一点曾经一呼百应的样子。20多年前，时任南天宫主委的林元吉因为妈祖成为苏澳的风云人物，但也因此遭遇了一场牢狱之灾。台湾的习惯鸟3点要回娘家，所以我们那个妈祖啊，按照我们那个地方的那个风俗啊，就是要回娘家那个探亲的。老一辈的人这样讲，然后我们就跋杯，请示妈祖，他说一定要回去。在任何期间，我们筹备了很久啊，就是慢慢商量，一到那边探路啊，种种这个妈祖也是从船过来，我们就是从船送过去，比较浩大了，就有一个有意义的事。我们公布嘛，每个人都要去啊。由于在海上捕鱼遇到风浪时，台湾的渔船也常常在大陆沿海靠港避险，所以尽管这道海峡沉寂了多年，对渔民们来说，去湄洲的路却并不陌生。我们到那边才24个小时而已，当然是我带路啊，自己渔船也得去啊，因为我当时认为船怎么开到什么地方，怎么要转弯。当时的林元吉并不认为这个决定有什么不妥，在他看来，妈祖的事无论多难，也要竭尽全力去完成。更何况，业祖进香是天经地义的事。抓鱼的人呢，95%啊都是拜妈祖啊。有很多人没有办法去请，就是我们从湄洲请回来，所以他们全省都来这里请。有的在这里雕刻也有了，但是那个感觉上是不一样的，因为它是发源地啊。真正的妈祖是湄洲。1989年5月6日，南天宫组织的进香团分别乘20艘渔船抵达湄洲，并从祖庙迎请了5尊妈祖神像回台。这是两岸隔绝40年后，台湾信众第一次以海上直航的方式组团赴湄洲进香。这张照片是我们渔船刚到那个湄洲的时候，把船架锚了以后，我们到那个路上的时候再拍过去。这个呢，这是我们请5尊妈祖回娘家上那个庙，请妈祖。这个就是要回来的时候请妈祖，湄洲妈祖要回来，这个是那个董事长跟他们都有给他们化妆。回来的时候啊，全省的牲口到我们迎接那个大陆回来的请妈祖啊。这个也是用这个。沉浸在圆梦的幸福中的渔民们没有想到，在返航之时，等待他们的除了蜂拥而至的信众英雄般的热烈欢迎，还有来自台湾当局的质询。因为当时台湾政府不容许我们去大陆，他说南天宫出航大陆了，回来要严办了。那次船长判2个月，我判4个月，大家都很不服啊。为了这个全省各地都来支援要去那个审问的时候全部都有去也是没有办法反正那个法院就是要给你判，就是要判的。然而，这次事件并没有对南天宫的声誉产生任何不良影响。相反，由于湄洲妈祖神像的到来，南天宫从一个不过数十年历史的普通宫庙，变成台湾东海岸香火最旺的大庙。
南天宫很伟大啦，敢做这个事情，所有船长也感觉到很光荣啊，为了马祖攀行，好像很高兴啊。南天宫事件过去12年后，台湾当局勉强同意以宗教直航的方式试行小三通。2001年1月2日，载有500多名进香客的台马轮徐徐驶出马祖福澳港，经4个小时航程，平安抵达福州马尾港。在分隔52年后，马祖再次成为了两岸交流的先行者。2008年12月15日，两岸实现了海运直航、空运直航直接通邮的全面三通。